好，我们马上看第三题。来看看第三题，谁的选择恐惧症最严重？选择恐惧症。其实我觉得这道题，很多人可能都会对。好，好，时间到，来看一下，请亮出你们的答案。于淼，一行，洛洛文轩己，一行，一行，天一。洛洛，你写的谁？我现在看到的是，孙英航的得票率比较高啊。我们先来问问孙英航，你自己认同他们给你的这个答案吗？认同，认同，认同。所以你平常在队伍里面也是属于那种很纠结。对啊，在任何事情上面，只要给你两个选项，你就无法选择。对，有的时候就会大家一起排练的时候，然后就会有几个选择的话，就可能会在那儿就一直想。然后我是天秤座，跟我一样。哎，那考试怎么办啊？就是遇到很多选择题怎么办？你们就是撕掉时间。对，然后那我想问一下，当你碰到这种两难的时候，一般是谁最终帮你敲定了心里的那个答案？瓶子，人硬币。这你一方对，一般就是。一般就是那种选拔。其实我觉得我们点兵点将是谁？我觉得这种选择的犹豫，它基本上是在于两者都可以的情况下，就无法做选择。但是，就是差别不太大的，对，差别不大的事情就很难做选择，对吧？好，你俩好有共同语言，因为我也是有一点。好，我看一下还有谁比较多的。有说夏天一也说是本人，然后恩浩也指的是夏天一。那夏天一，你来说一说你的这个选择恐惧症表现在哪些方面？比如说有的时候自己选衣服选鞋子的时候就会特别纠结，到底哪个好看哪个不好看，然后每次都会去询问他们的意见，然后才能决定。起码然后最后就把那个店的衣服全买了。刚才恩浩说他出门之前至少要换几套衣服。是，我说他买衣服的话起码要问三个人以上。问三个人，你觉得怎么样？觉得哪个好看？来看一下下一题啊，来第四题，谁平时最热心？热心小哥哥是谁？平时最热心应该就是在我们的集体生活当中帮助别人最多的，关心身边的人最多的，应该是暖男的性格啊。来看一看谁最热心呢？还要确定一下是不是？三二一，请亮出答案。哇，我看到有几个一样的答案，猜的林墨很多，还有洛洛。金刚社长是谁啊？这个洛洛，就是洛洛本人。还有林墨的也比较多啊，然后一文还在写，一文你是要写11个人的名字上去吗？都帮助了你是吗？都帮助过你。看看一文写好了，也是洛洛，他还画了一个背景。啊，洛洛来，来。这一点写的谁啊？我写的是林墨，但是我也有我觉得这一点我们首先又是假林墨，这一点我们首先不请洛洛自己来发言，我们来请写他名字的人来说一说，好不好？我们先从那个芳芳开始，你觉得我们的洛洛社长是为什么？他就平时很。就热心肠，你知道吗？就那老好人的那种，老好人的，就什么事情，只要你找他，他都会给你想出一种解决方案。虽然有时候不太合适，但是你还是觉得他很用心的帮你想，就觉得他在你们当中的是吗？他在你们当中的人设就是知心大哥哥，非常贴心，对不对？好，那个孙一航呢？孙一航，你写的是洛洛吗？对啊，已经擦掉了。对啊，他平常就是在哪些事情上，有让你觉得特别热心的事情，对你记忆比较深刻的有没有？我觉得应该是每天中午去找我们吃饭吧。叫你们去吃饭，因为洛洛自己都惊讶了，我什么时候叫你们吃饭了？就他每天都会约我们一起，然后他比我们早下课几分钟嘛，他就会叫醒，他就会叫我们，不是叫醒，不是叫醒。哎，其实你知道为什么我来叫你们？因为是我怕你们不来叫我，然后我错过。因为食堂在我们这边。好，还有一文一写的洛洛。对，其实我感觉看到这个问题的那一刻，感觉我也有了选择恐惧症，是吗？对，但想了一下，那何洛洛平常就感觉他就挺喜欢帮助人的，而且就是有时候你就是有应不行的那种，修话筒，对，修话筒，修话筒，何洛洛这怎么回事？对，每次话筒一换，何洛洛第一个跑过来啊，怎么了？怎么了？所以洛洛是比较有这方面天赋是吗？那基本上我们这个一期成员里面的答案都是完全统一的啊。那好，我们来再看一下下一题。
好，我们看一看谁的你。第五题。第五题，谁是最容易丢三落四的人？这道题跟上一题完全相反，就是比较粗心嘛，对吧？对。就谁平常比较大大咧咧？大家应该也会有答案哈。嗯。好。我有预感这个答案会很整齐，请亮出你们的答案。来，亮题吧。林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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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还有我们的，我们一期练习生很多人也写了林墨，哇！所以这样看来，林墨确实是一个最丢三落四的人。那我们就请林墨本人来阐述一下你自己记忆当中最严重丢三落四的程度到什么样子。好多次嘞，因为每次我们要好多次嘞，怎么有长沙口音？就是你知道我们每次要走的时候，我就会想，哎呀，我的 Kindle 去哪了？我整个公司找我的 Kindle 哪了？声音就特别大，我的 Kindle 哪了？在找很久，昨天就找了很久。他基本上每天都在找他的电子，每天都在找。然后他的 Kindle 在吗？就在他的手旁边，他这样子就找。然后拿在手里面，然后到处找。我水好像夹在这个地方，我说我的水呢？我的水放哪儿去了？夹在那儿，在这儿，在这儿。那我们的这个林家浩，你自己觉得自己丢三落四的地方展现在哪些？就是我基本上每次到公司，然后回宿舍总会忘带一个东西。哎，这个跟我好像，就每次出差都丢一点东西。啊，这个有，这个真的会有丢三落四。是的。有人帮你找到吗？没有，就失踪了。没有。那也算，那也算，真的是。真的你知道你那个娃娃吗？还在迟疑床上呢。娃娃到迟疑床上去了。那个就是丢了就会迟疑捡回家。那N号呢？因为我这个丢三落四，它有一个特点，就我每次丢的东西都是夏天衣的。你专丢人家的东西是吧？别人的。每次我借给他，他都会弄不见。没有啊，你上次不是在便利店买完东西，然后把钱付了自己就走了，自己留在便利店买东西，不要忘记拿自己买的东西了。好，其实每个人当中性格当中都有一些这种非常可爱的一些小事情发生啊。对，但主要就是这个林墨哈这一题。OK， 我们看第六题。好，我们看第六题是啊，谁是最能吃的小吃货？大胃王的少年是谁呢？不过他们在长身体的时候啊，多吃应该也是很正常。没错。好，准备好了吗？好，请亮出你们的答案。三二一，亮题板。哎，也很整齐哦。几乎答案70%以上都是写的迟意，迟意，迟意。我以为是我呀。谁说？谁说以为是自己？我。你以为是你？对，你本人认为自己很能吃。对，我来这边说一下，你能吃到什么地步？有两位。有两位你们二期生都写的是 N 号，对，我们看一下，那证明这边二期的我们 N 号是最能吃的。你是二期生里最能吃的，然后我们一期生里面最能吃的应该就是迟疑本人了。那我们采访一下这两位哈，首先 N 号你能吃到什么地步，吃多少一顿？就是我来这边第一天，然后我就说，哎，为什么饭就这么点啊？然后我记得是林墨跟我说，天哪，这还叫少啊？然后自从以后，然后每天阿姨就会给我带两桶饭。你是属于食量比较大，在正餐上面，对吧？吃了还不胖的，对，吃了还不胖，就是吃了不认账的那种，让人很羡慕的那种。不是，然后只长身高不长体重，对，竖着长的，竖着长。N号是属于那种你能把它吃饱是可以的，但是你不能把它吃撑，它吃不撑的。可以一直吃。哇，所以它的胃是连着宇宙的，云，你的胃就像云一样。吃了以后，所有的那个热量都到云端上去了。好，那我们的还有这个迟疑呢？我应该是吃不胖的那种。你是吃不胖体质？我有的时候会吃这么一大碗的饭。这么一大碗米饭，有这么大的碗吗？他是拿盘子装的，盘子。而且每次猪猪男孩还要给他拖走，然后对，吃到一半被经纪人拖走，好有画面感哦！大家都多吃一点好不好？多吃不胖。毕竟他们每个人都不胖。好，我们来看一下第七题，你们平时回到家是什么样子的？哦，这个好抽象哦。是的。该怎么回答呢？这个问题也可以说就是自己回到家里面的一种状态是什么样子的？芳芳，你没写啊？芳芳每次好纠结，真的。芳芳基本上每次都是最后一个落笔的人。我在头脑里面构思一幅画，你知道吗？你也可以用说的，也可以啊。他先想好一幅画，然后再打印出来。打印三年水的诗。好，都开始动笔了。你看，有的成员已经画完了。画完的成员展示一下给我。这道题我们挨个来看一下，我看看。对，每个人都可以打开看一下。
林梦，你那上面写了一个啊，就是你回家直接躺在就累瘫了，瘫倒是吧？林梦瘫，这边展一文群魔乱舞，群魔乱舞是什么意思？一文，就他们感觉回到家感觉像解放了天性一样，放飞了，各种放飞，然后这个弹吉他弹吉他，然后那个炒饭的去炒饭去。哦，你是形容的大家每个人是吗？对，啊，然后这边孙一航。妖魔鬼怪形容的大概也是你们整个整体的状态，对不对？就是生活很丰富的样子。烛光晚餐的，真的。我很想知道这四个字对应的是谁。然后我看看这边迟一写的，汪向的厨师哦，其实他们说的都是跟这个很像。你看他们当时群魔乱舞的时候，他说有的在弹琴，有的在做饭，很像很像。做饭就是迟一你，对吧？你就是他变成厨师，然后刚刚你是就直接摊在。给大家介绍一下哈，这个是干嘛？介绍一下这幅画，这幅画的这幅画的中间呢，这是一个床，这是我的床啊，看出来了。然后这是我的小书桌，上面有书，然后每次我就会躺在上面，然后看书嘛。然后这外面呢，大家可以看到这里有一层。有一层屏障，你知道吗？然后外面就是各种妖魔鬼怪的，把自己隔离出来了。然后这有一个屏障，魔法屏障。对对对，就把他们隔离了，然后就很安静了。哇，很一致，答案还是很一致的，完全活在自己的世界里。对对对。好，我们来看一看我们的，还有牧羊写的疯了，你是怎么疯了的？就是回家就跟发了疯一样。那边跑跑，那边跑跑啊，就很开心，串房，非常自我，好喜欢这样充满青春活力。夏天一基本上也是跟他一样的状态，累了还是要陪风状态是吧？陪风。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最后一题，第八道题目是什么呢？哎，谁有起床气？早上不能惹的人是谁？有没有起床气？好。哪没有？死了我还好吧？哎，好像都写好了。引起争执了，我还好吧？我没有起床气。还好吧？自己好，小心点啊！这样，这道题我先问一下，写自己的人先举手，我看一下。哎，还真有哎。芳芳和文轩就觉得自己有起床气。好，来，我们三人一起亮题板，看一看是不是芳芳呢？哇，是不是？哇，一七声基本上整齐，对，全部都是写了芳芳。然后我们翟一文除了芳芳之外，还给出了另外两个答案是迟一和孙一航。那芳芳，你来说一下你的起床气，多严重？就是不能惹到什么程度？就比如说有人来叫我起床的话，然后当时我心里面就会很烦躁，你知道吗？我就很想把他打一顿，打一顿，然后把他再送回床上去，你知道吗？就这样，哎，我问一下，如果这个时候是非常暖心的小哥哥，我们的洛洛来叫你呢？让吃饭？那我打不过他。虽然有气，但是服输，对吧？对啊，还是会选择对象。那个，我想问，那你们平常谁一般都是会去？叫他起床，经纪人谁敢？他一般起床，起床就我们床，知道吗？经纪人每天早上起来跟打鼓一样，胖胖胖，节奏起床了，胖胖，八分音符，十六分音符，三十二分音符。好，我们看一下，除了芳芳有这个很严重的起床气之外，于牧羊的投票率也很高哦。对，我们牧羊二期生里面牧羊看不出来你有起床气，感觉很乖的那种，对不对？其实没有了，就是每次起床以后都是一个很懵的状态，感觉跟这个世界已经没有关系了。那已经超脱出了，因为你看他平常就我们跟他的这个访问过程当中，他笑起来就是非常很甜很暖的，非常甜的那种。我想象不到他起床气是什么样。人家起床气是很可爱的吧，就一直懵懵的那种状态，就是没有睡醒而已，是不是？就只是体现在不跟大家交流、不说话，对吗？其实也说话，就是感觉比较懵啊，知道了。哦，就状态没有大脑还没有完全清醒过来。这个还好，这个还好。好，那其实呢，今天呢，我们在这些所有的八个问题当中呢，我们也有一段 VCR。